如果你问我生命中有没有遇到过这样一个人，不知道他叫什么，也不知道他住在哪里，但是就是忍不住总是想起他，慢慢喜欢上他，直到最后再也离不开他，我会毫不犹豫告诉你，他就是快递小哥。你的东西被拿走了啊，骗你的。但是很神奇的就是，我们明明知道快递箱子里面有什么东西，就是很想赶紧把它打开。毕竟这种拆快递的快感是快递本身无法比拟的。日本的快递一般都是包的比较简单，但是我们从国内买到的快递，特别是某宝上寄到海外的这种，他们会经过转运公司，然后转运公司会为了它的安全，里300层外300层包成这个样子。但是这样子的快递根本就找不到它的血管在哪里，也很难徒手把它打开。比如说我们的摄影师吉姆，他卖肾急了钱，分期了100多年买了一个 A7S3 到货的时候，这个箱子就包成了这个样子。他因为害怕划坏自己的女朋友，然后就一直没有敢打开它，连走路的时候抱着它都是轻轻的。但是如果他有这样一个工具，那岂不是早就用上了？开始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露露。今天我要给大家测评一下3款便利的开箱小工具。今天我们首先要介绍这一款剪刀式的一个工具，这里设计了一个保护套，是因为害怕小孩子能够轻易的打开，然后伤到自己。保护套如果要打开的话，首先要按住机关，然后用一点倾斜一点的角度才能打开，像这样子。好像把我也2000 years later。其实大家也不用跟它斗智斗勇，毕竟用点劲还是可以打开的。打开了保护套之后，我们只用按住这里的开关，它的刀片就会显露出来，就可以用来开箱了。但是其实我们平常拿到快递的时候，就并不会想用这个剪刀去开它，毕竟它有个保护套，还要按一个机关，真的是挺鸡肋的。它的出场虽然华丽，但低频，就像拿到了武功秘籍，想当个酷 boy。但更多时候你都是一个人在渐渐装逼。于是为了酷，东京 UP 主玄大明白，天天都在楼下垃圾堆旁等一个对的人，因为他始终坚信这个开箱工具充分展现了他的个人魅力。丢纸箱吗，老妹儿？第二款呢，我们要介绍一个硬币式的开箱工具，它只有2个硬币的大小，有点胖，更像是一个怀表的尺寸。不对，应该更像吉姆的镜头盖。很方便携带，但是你也不用担心它过小了找不到，因为有一个非常细节的设计，就是在这个保护套里面内藏了磁铁，可以吸在冰箱上。但是对于我这种边打电话边找手机的人来说，就算买了10个也会越用越少。开之后，这里的刀片是用陶瓷做的，它非常的锋利。现在我要给这个箱子贴4层胶布，然后看它能不能划开。那我现在来试一下能不能把它划开。成功了，导演再也不用害怕划坏他的宝贝相机了。这个东西它设计的并没有剪刀那么花里胡哨，但是说实话，每次拿到快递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想到的还是它。最后我们要介绍的是开枪，一款锯齿状的小刀。锯齿状的设计乍一看不太好割，但其实它非常省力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要 diss 一下第一款的这个剪刀了，它就特别不省力，而且很容易割到不必要的一些地方。日本的快递箱它都是需要好好的折叠回收起来的，再加上日本的匠人精神，如果你割到不该割的地方，就会特别抓狂。它就很适合那些面对快递依旧能够冷静自持的人，优雅从容的慢慢从中间割开，保持快递箱的完美状态，简直就是强迫症患者的福音。另外呢，它也比较安全，刀口不是很锋利，就算这样握住也不会割伤自己的手。如果不放心的话，相应的保护套也是有发卖的。以上这几款工具细节是细节，但是确实很鸡肋。买了不想用，扔了又舍不得，含在嘴里是块骨头，吐出来是块肉。别问我是怎么知道的。如果大家有想看的关于日本的测评或者说是探店的话，可以在弹幕或者私信留言中告诉我们。我是露露，如果喜欢我们的话，记得3连哟，拜拜。